苏贞昌不认识，反问他是谁，刘乐言激动回应了。随着新冠肺炎疫情延烧，台湾的健保制度再次受到世界关注，对此民进党立委提出健保修法，力抗健保资源遭滥用，引发长期在大陆工作的女星刘乐言不满。而行政院长苏贞昌今三日受访听到刘乐言的名字时，则反问是谁，对此刘乐言也发文回应。刘乐言不满健保修法一事，在网发文呛，叫那些民进党那个大官要修法就快些，别啰嗦。而苏贞昌今天听到刘乐言的名字时，则先反问媒体他是谁。苏贞昌随后也表示，我不晓得谁讲了什么，对于立法院要怎么修法运作，我们都尊重。刘乐言对于自己被问是谁，他稍早则转发苏贞昌受访影片，并写下，当然啊，健保不能倒啊，我给你们拍拍手好不好，快点过，这法案就这么干。发文引发两派网友论战。